大家好，我是主妇老高。今天咱们做个肘花拍黄瓜，滤芯黄瓜拍扁切成小块，肘子切成厚厚的薄片，让黄瓜和肘子完美的融合。放蒜末、小米辣、醋、生抽、辣椒油、盐、香菜，用我细嫩的小手抓拌均匀，最后把它装入盘中。一道比拍黄瓜和凉拌肘子还好吃的肘花拍黄瓜就做好了。